萎的叶子。卖车的长城汽车，国际知名品牌，谁买谁知道。这是商标，有一定设计，花了一定成本设计出来的。这个也是有一定设计的。捷达，以前的捷达标呀，不是这样的，换了新标，后来非常难看，审美还是需要提升一下的。这些朋友们，这个标呀，非常之难看。